应该是我。这儿。好吃。如果说特别甜的话，可能齁了。就甜度刚刚好。别人少，我来就照。妈妈的。我同事买的。妈妈的，这。我妈打西安的话是叫没问题，他叫我妈打，我们那没妈打。五元，好，你这个5块，哦好。他这叫净糕，叫这么高呀？净糕，净糕啊！对，这是正宗的西安净糕。净糕，这是糯米的吗？对，啊。大红枣，它经过高温蒸以后啊，它就熟了，就变成黑颜色了。这是真的天然颜色，我们一点啥色素都不给。白糖还没化呢，看见吗？没有。糖精、甜精都坚决不给。八点来就没有了。种的种的种。这一桶350斤。感觉真是趁热挺大哥，这为人指路什么意思？这个西安是一个旅游开放城市。你来了不认识路，想到啥地方去？我们全部给你，定是给胡子呢吗？哦，啊，我们全部是给人说路。哦，这是咱中华民族的美德，给人说个路，对不对？是。不知道地方的人要详细给人家去，来。